好看，好看，好看，好看。哎，我好几天没上来了。为什么呢？哎呦，啊，英俊，大帅，偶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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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英俊，你哭啥？胖虎，来，哎呦，你这眼泪呀、啊，我真是，哎呀，哎呀，眼泪马上给你擦啊、哦！我3天没上来了，哎呀，来，看看你们，哎呀，3天没上来了，特别想你们，哎呀，不是不想上来，是突然间我。急性腰扭伤，哎，我爬不起来了，哎呀，爬不起来了怎么办？今天第3天了，我稍微好一点了，我带着护腰带，哎呀，我就扶着楼梯，我就能上来了。啊，看看你们，这几天都是我老妈帮着。照顾给你们铲屎铲尿的，哎，大帅，大帅，这两天有欺负偶像没？嗯，这腰疼是，我也历史上我也没这么疼过呀，我不知道我惹谁了，哎呀，就突然间就疼，当天晚上一晚上都没睡着觉，哎。第二天我就赶紧网购了止痛药，唉，吃完之后慢慢有所好转，然后我自己摁了几个乱七八糟的穴位，好像也管了点用。总之一天比一天稍微好了一点儿，但是好的不是那么多，所以虽然那个5楼到6楼的楼梯我都走不动。走不了，现在第3天了，我觉得感觉稍微好一点了，我就赶紧上来看看你们，给你们添点猫砂，看你们倒是都挺精神的。灿灿，哎，英俊，别不理我，我会心痛的，我没心痛之前腰都痛了，哎呀。哎呦呦，我现在蹲着和你们说话，我都有点不自在，腰还是很疼，多亏我绑着这个束腰带，能让我行动还方便一些，但是行动没有颤颤方便，你看人家走的，哎，蹲那会儿，身上就。冒汗了，哎，疼的身发热呀，哎，这两口子，两口子在这偷肉吃呢，给，放着底儿，给你们两口子吃吧，来，你们吃完了再，其他猫再吃啊。刚才我先路过的母猫呢，给母猫已经喂完了，橘宝，然后橘宝在我上楼的时候，噌家就跑在我前面就钻进来了，哎呀，太快了！要是平常我一下我就能把你揪住，你老趁着我腰疼，我跑不起来，也欺负我，嘿，哎呀。反正取宝上楼能闹闹这些大猫，要不在楼下，他就老欺负我们铲屎官儿。为什么呢？哎呀，大帅啊，大帅，哎，猫砂够不够？然后呢？